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光临法式奶茶咖啡厅，咱是店长妮里。今天为大家带来的游戏是白雀。那就直接开始吧。大大冷静，我调一下音量。好，继续。白雀点点点，这里是不是我的家？好，一个古老日记本，但是里面是空的。墙上有一面挂钟，里面好像有什么东西。日记吗？还是什么？随便。2月16日，姐姐是一个坚强而乐观的女孩子。为了我和爸爸，她在学习之余也会来打零工来养家。这是我的日记，为什么会散落在这里？得到一页日记的残页，床底下没东西。好，地板上出现一个凹洞，这是被死死的钉着，没动，又一个凹洞。一些抽屉要打开吗？不打开吗？我被抽屉吃掉了！天哪，这听过最扯的死法了。好吧，听墙壁小姐说，这是一个死亡率蛮高的一个游戏，所以死亡心会害死猫。不是好奇心，什么死亡心啊？呵呵，好吧，重来一次，前面就不重复啦。好，继续。一个柜子上面有把锁，先把它，好好，出去吧，应该没什么。门被紧紧的锁着，有一把很旧的锁，似乎可以砸掉。好，换去上面，上面有个裂缝，要做什么吗？还是等一下好了，呵呵。墙上已经开始发霉了，没东西。好，哎呀，先看日记好了。2月17日，说起来，自从妈妈走后，姐姐就开始支撑这个家了。爸爸不能干活，所以姐姐总是很辛苦。一页日记的产业，放满了日用品的柜子。嘿，电视自己开了，好高级的电视哦，自动打开，存档点呢？好吧，好恶心的声音，老鼠，去看看，仔细看看，里面有个老鼠洞，要做什么吗？我不想再听它的声音了，看看好了，太暗了，看不到，好吧，也发霉了，这是什么？得到了锤子，好吧。2月19日，姐姐今天在外面捡到一只受伤的白雀，不知道出于什么原因，姐姐一定要将它养起来。于是家里有3个成员了。得到日记，没东西，地上那么脏啊！我要进去。地板上有一个玻璃瓶，要拿起来吗？这应该不是陷阱了吧？呵呵，都没东西。好。2月19日，爸爸又把碗打破了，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情。姐姐马上就去买一个新的回来，因为姐姐十分勤劳，所以家里的碗总是2个。不过因为照顾爸爸的关系，姐姐的碗并不怎么经常使用。到日记，墙上已经开始发霉了。普通的微波炉，一片乳酪披萨，一盘乳酪披萨，拿一点吗？是，得到了乳酪。好，变质的食物，什么都不做。这里死掉了，哈，好吧，这个
抽屉会吃掉人，然后冰箱会砸死人。好，希望不要再跳出更扯的死法了，呵呵。进去，拿起来，好，然后拿披萨，然后看日记，然后叭叭叭叭叭，到日记的产业，拿着出去。冰箱应该不会追过来吧？老鼠，锤子，继续存档。好，这看过了吧？好，然后可以上去吗？先去找那只白雀吧。哈，我不想找它欸。去找它吗？好吧，被紧紧的锁着，可以砸掉。那就用锤子吧。门锁被砸开了。哎，不能动。等一下，好吧，我不是故意要进来的，是那个门锁很脆弱，所以就把它砸开了。哈哈。好吧，再继续。所以现在是要乳酪是要抓老鼠啊？试试看吧。老鼠出来把乳酪吃了。用玻璃瓶抓到了老鼠，失去玻璃瓶得到了装老鼠的瓶子。然后嘞，这是什么？有一个裂缝，听听声音，什么滴着口水的声音？朝里面看，啊，死掉了！好奇心会害死猫？不对，好奇心会害死你，会害死白雀，还是把老鼠给它吃？应该是吧。把老鼠放了进去，传来吃东西的声音。我还要失去装老鼠的瓶子，得到了玻璃瓶。做什么吗？还是算了吧。然后嘞，还要再抓老鼠吗？还有老鼠吗？听听声音，还有老鼠欸。那我们再抓一只好了。那是拿多一点。好，2个乳酪去抓老鼠。老鼠要把乳酪吃了，用玻璃瓶抓到了老鼠，然后存档，再去给它吃，把老鼠放了进去，吃东西的声音我还要。哎呀，吃多少啊？继续抓老鼠。啊，继续。好饿，我好饿。然后就把我吃了啊。所以不是一直丢老鼠给他，还是给他吃变质的食物。第一个，让老鼠吃变质的食物。啊，等一下，距离上一个 game over 更超短的。啊，我按 start 干嘛？好吧，听说按 F12可以直接退回，按下去 ，yes， OK， 好，让老鼠吃变质的食物，然后老鼠就会拉肚子，把什么都不做，
老鼠放了出来，老鼠吃了一口盘子内的东西，失去装老鼠的瓶子，得到了玻璃瓶，得到了死老鼠。这样应该就可以了吧？让它吃死老鼠。好，似乎是被毒死的老鼠。死老鼠扔进去，传来吃东西的声音。有什么东西掉出来了？失去死老鼠，得到了黄色钥匙。墙上有个裂缝，没有声音了。锤子的话不是有东西可以砸吗？是砸这个吗？不行哦。那时钟嘞？砸开了底部的玻璃框，水渍坏掉了。在里面找到了一张纸，白雀的秘密日记1，我讨厌姐姐。这得到了一页日记。我要锤子，可不可以还我锤子？为什么锤子砸掉以后就不见？算了，不管了，先去存档。好，锁着。那个可以砸掉，根本就是陷阱嘛，真是很讨厌哎。好，水真的不停的滴水，可以来装水吧。失去玻璃瓶，得到一瓶清水，有一卷手指。2月20日，姐姐在闲暇的时候喜欢看着笼中的白雀，每当那个时候，姐姐总是露出难得一见的微笑。得到一页日记。好，没东西了。看到了白雀，我们可以走了吧？也可以。这是学校，好讨厌的地方。学校是大家的噩梦吗？存个档。好，世界地图一样。黑板上写着难懂的数学题。晚上11点23点。好，继续。一幅画上面有3朵花。教学用电视一样。看日记。3月5日，姐姐在学校里过得并不开心，她的同学总是欺负她。得到日记。白雀，白雀，这个凹洞救了我一命。掉下来了。一幅画，7朵枯萎的花。浇水啊，将清水淋在了画的上面，画上面的花朵奇迹似的恢复了生机。水浇完后，瓶子突然碎掉了，失去一瓶清水。画的画上面浮现了花朵，得到了粉红色的花。刚刚按太快。好，存档。然后3月9日，姐姐回来后哭了。她对我说，那些同学把她的椅子扔掉了。可是我除了安慰姐姐以外，无能为力，却无能为力。得到日记。这洞很麻烦哦。得到地上有块木板，拿起来吗？得到了木板。好，上去。3月12日，白雀的伤还没好，姐姐用自己的饭钱买了一点药回来，但愿她很快就能好起来。得到了日记。一幅画上面有8朵花。这是我只不想看到他而已啊，有必要这样子吗？拿过了。日记呢？巴拉巴拉巴拉，扔掉了，还没拿，好吧。木板，巴拉巴拉巴拉，拿起来，然后先去存档。好，继续。
所以是不能马上出来吗？好吧，我们就看这是，仔细看看是一个人体模型，推回去。好，地上出现一个大洞，需要做什么吗？听听声音，什么声音都没有听到。看看里面，感觉有什么东西在蠕动。切着一张纸，吧哒吧吧吧吧吧吧吧，4448。房间中响起了什么声音？就请稍等一下哦。好，我们继续。一幅画上面有4朵花，出现，那里是不是出现一个宝箱？我们用木板过去吧。将木板铺在了大洞上，失去了木板，冲啊！所以下面有东西还是不够坚固，应该是下面有东西吧？有什么东西在蠕动？所以要怎么办？拿锤子丢它？哈，你去，走开啊！推走。好。叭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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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叭，3813是不是？刚刚不是4448还是4888？算了，管他了，反正数字变了。滴水不是应该是滴血吧？药瓶上标写的浓硫酸，字是浓吗？不管，反正就是硫酸。需要做什么吗？拿起它，得到了硫酸。实验用的器具，不给过吗？那我走下面嘛，哼。3月17日，姐姐的眼睛被那些欺负她的同学扔石头砸伤了，老师对此漠不关心。一个班级有一个被欺负的，不足为奇。他将这句话甩给姐姐。姐姐回来后没有哭，我不想让姐姐去学校了，但她只是微笑着对我说：“没事的，我能撑下去。不对，没事的，我能坚持下去。”我知道姐姐只是为了每个月的奖学金。得到日记。洗手池似乎停水了。有关化学的书籍一样。实验用的器具，一些实验用的药物及器材。致实验室老师，未标明标签的那瓶是溶解剂，用于溶解物品，但对金属无效。切记不能用手直接接触，不然会溶掉吗？又过不去，讨厌欸。不知名的药物，应该就是这个吧？好吧，先不要拿，这应该没什么了。那我们就用硫酸去滴死那个东西好了，不然要怎么办？粉红色的花吗？应该不可能，好吧？硫酸，将硫酸倒了进去，传来了哀鸣声，失去了浓硫酸，这样就可以过了吧？密码锁跟这个有关吗？好吧，我之前有听说过，就是那个密码锁好像是这里的数字加上5，然后因为我看不懂那个拼音，应该只有墙壁小姐和我这样看得懂吧？好吧，就3813加5，3818。
打开了，得到了白色钥匙。存档，没错，存档。好，白色钥匙是弄在哪里呀？这里吗？不是。好吧，先开门好了，被静电锁着。是这里吗？图书室，失去白色钥匙。啊，那又死啊！是刚才我从人体模型中出来那2只吗？是到2只咯，好吧。我们这一集就先到这里好了，因为时间的关系。好，如果你觉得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可以在左下角点喜欢，或是留言给我，订阅我的频道也可以。应该就这样子，没有什么要交代的了。好，我们就下一集百雀再见喽，拜拜。